大家好，这里是极度计划。今晚趁有点时间，就把前一段时间收到的这个 P3给大家简单的讲一讲吧。开箱就不做了，因为开箱很多朋友已经有做过了，就简单聊一聊 P3这个东西吧。P3的话，它是19，型号是19。它这个弹匣呢，其实也只是说一个 P1弹匣、17弹匣一个短板而已。它可以直接跟 P1的弹匣通用，就有点凸出来长而已。也是装上去就有点奇怪，用是可以用，用是没问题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下身。下身的话，它主要有几个地方跟 P 不一样的。首先一个是它这个中身，它中身直接就是这里做了一个倒压角，取消了前面那个舌头。因为5代的话，它握把头部它这里开大了。如果按照某品牌的一个中身啊，它前面会把它压成一个坡度啊，来达到不要把它突出这个高度的。P3的话，它直接就是取消了前面这个舌头设计，但是它还是保留了一个机械保险的一个设计。然后这个工厂大妈装的时候也不走心哈，它这个中身的卡榫是装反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双面的一个空挂，双面空挂弹簧也是没有的，跟早期版的 P1是一样。我不知道它是本来就是没有的，还是说漏了装这个走点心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你可以发现哈，它这个空挂，左边的空挂跟右边这个空挂，它其实不是齐平的。你看一下，这样子比一比就知道了。左边的空挂它特别会宽一点的，右边的空挂它是没这么宽的，这会导致你在就是空挂的时候啊，右边的这个空挂是没有直接接触到那个滑套右边的空挂处的，只有左边才能接触到，会导致你比如说这个你用左手去解的时候啊，会有点不太好解啊，用左边解的时候就很好解。它这个扳机连杆的话也是跟 P1 一样的，击锤组也是跟 P1 是一样的。扳机也是跟 P1 一样的，这个卡榫也是跟 P1 一样的。其实相对比来说哈，除了中身跟空挂，跟这个握把一些东西之外，其他的都跟 P1 基本上是一样。而且我这个 P3的中身，它是大麻是用手工打磨过的。它本身这个翅膀它这个位置的厚度大概是有接近2毫米嘛。我也不知道它出于什么原因啊，它就手动打磨，磨得很薄，而且磨了之后也没有完全磨平，也没有上颜色，就是一点都不走心。这个大妈组的右边这里也是磨过了，只是说磨的那个幅度没那么大。那么下身的话就大概就这样子吧。然后来讲一讲这个上身。那上身主要的区别呢，除了一个长度区别之外啊，在飞机座，也是跟 P1 一样的，飞机也是跟 P1 一样的，唯独这个内管座跟它的附近杆是不一样的。它附近杆采用的是一个完全的5代的一个样式，是2段式的。里面这一段的话是我看它是铁，应该是铁。然后外面这一段的话看起来是好像是铝的吧。我也没有详细研究它的这个材质。它这个可以拆卸的，具体怎么拆呢？前面这里是可以拧开的，但是你们一开始的话应该是拧不开的，因为它里面是有打了胶水，所以如果你们想拧开它的话，要不你就拿开水煮一下它，要不就拿火烫一下它，把那个胶烧掉烧软就可以用个镊子把它夹住，就可以把它拧下来。这样子拧下来，就可以把整个附近杆这样子打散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把它装回去。
那零件不要弄丢。这个地方建议大家拆了之后还是需要打点那个螺纹胶，避免它那个松脱。然后其次的话就是它这个内管座了，其实它的这个外管啊跟 P1啊是一样的，只是它的长度不一样，这个地方的一个结构也是不一样的。其实它这样子的结构呢，理论上会令到它这个闭锁啊的时候，会敲得更高一点啊，可以这么理解的。跟 P1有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位置，因为毕竟它内管座部分地方的那个数据啊、跟造型啊、跟结构都有一些修改，但总体来说没有很大的区别，因为它主要是要适应它这个中身的这个地方，中身的这个卡榫位置整体是往后移了，因为它长度短了嘛。然后其他的跟 P 也一样啊，这个空挂加强，然后还有一个加强片，还有前级苗、后级苗。只是它前级苗的造型跟 P 有点不一样啊，也是一个5代的一个军版前级苗造型，还有它这个防滑纹，这也差不多。具体的话我也没有把这个飞机座拆开，但是我看它里面弹簧还是比较粗的，它的回弹力度也很大，还是老样子，我建议大家还是把这个弹簧换软一点。大概它19就差不多是这个情况，很跟老马的结构一样吧，只能这么说，就抄的还是挺足的。放一边，然后呢，我们这里刚好有我们做的这个滑套，这个滑套本身呢，我们也不是说做给19用的。只是说刚好能用而已，因为19X跟19它的上身是一样的。19怎么说呢？19是算是一把紧凑型的，是一把紧凑型的。然后17是一个全尺寸的，19X相对来说呢，就是一个它的握把是全尺寸的，然后它上身滑套那个部分呢是紧凑型的，所以。19X可以说是一个17跟19混合的一个产品，我们这个刚好也是能够完美适配。我看一下有漆的，也是可以完美适配的，只是刚好可以用。其实我们一开始也没想着刚好可以用的，只是。因为其实结构大家都差不多嘛，就是有些地方不一样。比如说我们这个滑套，我们前头这个地方更还原一点。它原厂的这个，因为不知道可能是不是塑料的问题嘛，它附近杆的这个位置啊，它开口是开小的，所以它这个附近杆的话，原厂附近杆暂时还没有办法直接用在我们的滑套上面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其实19。跟19X，它主要就是一个握把，一个5代的17握把，可以这么理解，5代的17握把跟一个19的握把，上身大家都是紧凑型的，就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。那么这期节目呢，大概就说到这里，主要是简单说一说这个19X的一些问题吧。反正我希望虎皮类以后组装的时候还是走点心吧。不要搞得这么随意。以前呢 ，P1的时候弹簧也剪了，然后有些地方也是装错了、装反了，然后到了19这个年代，它还是有装反、装错这样子，那实际上是不应该的。那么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吧。